兄弟们，最近比较忙啊，主要是因为前段时间这个进水车实在是太多了啊，所以视频呢更新不太及时。但是随着我身后这个最后一台进水的发动机咱们合上之后呢，这进水车的维修基本也告一段落。这里呢正好和大家分享一下啊，我修进水车的一些经验，顺便告诉大家，这个进水车是自己掏钱维修合适，还是说这个走保险维修合适？大部分人呢，在车辆涉水以后啊，第一时间可能想到的就是报保险。当然，前提是你有车损的情况下啊，这个保险公司是能给你进行理赔的。但是如果你要没有保险，没有这个车损的情况下，你报保险是没有用的啊，它是不管咱的。但是呢，保险虽然把这个钱赔了，但是咱们因为报保险了嘛，会有一个涉水记录，同时呢，在4S店维修也会有一个涉水维修记录。那么这个维修的记录啊，对车辆的二手价值影响是非常大的。那么这里呢，我想说的是啊，如果咱们车辆有车损的情况下，可以选择先报保险。如果要是说这个车辆咱们没有2次打火的情况下啊，只是简单一个排水，保险理赔的话也就是几千块钱。那么这种情况下，如果你再出一个保险，那么我感觉呢，这是非常不理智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只理赔了几千块钱，但是多了一条涉水记录，对你的车这个价格会影响很大的啊。咱们在买二手车的时候，或者去大的这个二手车行，大家都应该知道的啊，人家肯定都写了无火烧、水泡，这是基础条件的。包括如果你这车多了一条涉水记录，哪怕就是几千块钱的，你这个车的价格呢会受很大的影响，包括一些正规车行可能都不要咱们的这车，等到那个时候啊，真的就是得不偿失了。那么如果是说车辆损失比较大，比如说咱们车辆真的是需要维修发动机了啊，花费1-2万块钱的情况下，咱们如果说愿意走保险呢，可以走保险进行更换维修，因为维修的价格比较大了嘛，自己掏腰包感觉比较心痛。其实啊，有些时候呢，我个人的意见啊，就比如说咱们这车价格比较高，100多万的车啊，你是花1万2万修它了，这个走保险没掏钱了，但是将来你卖的时候是省1-2万，但卖车的时候赔的价格绝对是以10万为标记啊，以10万为单位进行赔的。可能很多老铁就说了啊，我这车修完了我也不卖了，我自己就留着开了啊。我平时工作上接触太多这样的客户了，天天跟我说，哎，我这车我就修修整整，我就不卖了啊。结果呢，第2年就卖了，甚至说不到1个月就卖了。永远啊，计划赶不上变化，这个东西大家谁也别打保票说我这车永远不卖，不可能的啊，永远都得有卖车的时候，不可能这一台车开个10年8年的，咱们有可能，但是你要说开一辈子，那肯定是不可能的。所以说兄弟们啊，综合来讲啊，这个进水车呢，如果损失不大的情况下，还是自己修比较合适的，没有任何记录，将来卖车的时候也比较合适。即使不是花费特别多，1万2万，如果车价值比较大，我建议也是自己掏钱修啊。这个卖车的话，影响是最小的。修完之后，单纯发动机进水，这么跟你说吧，验不出来。